哇，好吃哦！阿妹，阿妹不行哦，他很开心呢。它的屁股是本来就那边尾巴那个一个洞，还是你给它挖的？它自己本身本来就有洞，因为那是狗狗的啊。哦，是哦。对。还挖洞，还直接挖洞啊，那这样对，猫在那，有一只橘猫，啊，那只猫要被我送养，为什么？都会咬人家你，旺仔，就会咬哎呦哎呦脚。不然它其实蛮可爱的，但是就是会咬人，我都不敢放它。结扎了吗？没有结。你看还要挖哦。给它拍了，这个猫这样久了，它在解释哦，全都不是哦，哎呀，好像还有开冷气。那你还去睡觉？英文也是在里面啊，就是外面的老师进去教。有人会很甜吗？不会，可以，因为我跟你一样很怕苦。好。先结吗？对呀，跟他回来了。有几位啊5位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哦。等一下。好。不是，你像观光客哟。你像观光客呢，我们。不是啊。好。好。哦。按可可坐前面比较安全一点。哦。嗯。那方向盘。我们在后面。我们在后面，然后。来，我好。先来。好。你先过来嘛。哎。往下面。这边保持50公尺外都可以去绕了。如果好。看到浮球，还是要避开就好。浮球。浮球好不。多不多。啊，这个马拿在这边，可以1、2、3、4、5前进，顺中是前进，逆中是倒退。哦5最，OK。快，5最快。啊，那舵是在旁边那个。好向外右转哦。好。好。向外右转。你给他这样子，阿仔呀，踩好了呀，你不要踩啊。不要踩，你也不要抱，你也不要踩。那你来。我不用，还妹妹，你自己会自动吗？对啊，它会有电动，但是我这边旁边要控制方向。大家看看，对。阿鲁都吃什么？尖尖的火锅，啊？尖类的尖酒类那一种。哦，多，你说是像那个夜市卖的那个？哦，酒类在旁边很多。我以前年轻的时候都跑来这边捡的，这边要去哪里捡？那边旁边啊，那个山下面呢。那你要怎么过去？从那边过去是那边。人家是粉红的哦。对呀。对啊。我们可以讲恐龙类。他们都是恐龙类。阿妈，你说什么？恐龙类。哪里恐龙？那边。这是恐龙？你跟我不讲话？没有啊。我想说你晕了吗？你害怕吗？好像就。都快到了才踩。不要踩啊！好，
谢谢。好，大董哦，大同，对呀，大家认同啊，对不对？大同，我们以前也养过这种狗啊，就叫大同啊，对不对？大同，大同。对呀，大家认同啊。哦。我给他用夹子夹，这个被敲敲。他不用戴哦。不用梳头发，有梳了吗？好，来梳了都没梳一样。这金币要干嘛？早餐，啊，好酷哦！对啊。好重，哎，它还有分量哎。有啊。下楼的台语怎么讲？电梯楼来。电梯楼几楼狗啊？几楼？阿曼讲一次几楼狗啊？几楼狗啊？大董。差那么多，也没有讲这个。没有我的别喝啤酒。巷弄美食。对啊，这一间呐、外婆家餐馆。曾先生嘛哈。对，好，谢谢。还挺好，挺好。好吃。哦，这个很好吃呢。哎呀，这个很好吃的小伟。上面是排骨。要吃排骨。有吗？有声音吗？排骨。像小番茄这边有梅子啊、都可以吃的哈。猪肉鸡肉都吃。很软或者才哇，对啊，打开哎呀，柠檬加，对，一定要加。啊，加上去，很香。好了，还有加加。因为很多人都是不习惯用手。灭了，这是百味哦。很久没有喝百威了。马扎斯多，我们都是酒。鱼，18。酸鱼。不是我啦，是他啦啊，讲错了。把我拍的美美的，我美不了，我美不了。它那个中卷有点新鲜。那是干贝吗？干贝。干贝吗？因为如果是花枝丸的话，应该会有更有嚼劲。你吃看看这个。那是什么？就不知道啊，就很像花枝，又很像干贝。这个是干贝哈。应该是吧。新年快乐！快乐哦。我们现在是围炉了哈。又解锁了一家店。对，真的，而且还在巷子里。这个真的是没有查，真的不知道。刚刚谁跟我说干贝的？恭喜你答对了。耶！可惜没有奖品。对啊，我们刚吃到了。那个整个排骨都炖到很烂了。百味的另外一个。他哥哥。